本期屠夫三角头是由粉丝万年的兔子点播，非常感谢这位老板的初次点播。别扭啦，扭来扭去，我又不放，真的是。我靠，这边刷3根天灾，畜生呢、这是纯畜生呢。哎，他刚才还在这里的呢。哎呦，装不过来的，我操！太捞了，刚刚那一下，撞都没撞过来，好烦这一点。要是这一台，那这个人在里面，我懒得找，我想去找血迹品。踢一脚。哼哼。哎呦，太短了！为什么没有那个音效了呀？我不理解。我是真不理解为什么没有那个音效了。就这个地波打到人的话，它会有一个音效的呀。啊，我还没走远呢。我的fuck！偷跑。哎呦！坏了！我是马六。别跑了，我一定要捡你圆的。我靠，神经病呀、这帮人！真的，这帮人是神经病吗？
你好，我是李云龙。一群神经病。没手感了，这个样子，说句实话。他这个地波打到人之后，没有那种特殊的打击音效的话，真的一点手感都没有。人呢？去哪里了？这吓得都已经走到墙上去了。哎呦我去，短了一丢丢。救命啊！救救我呀！不要紧张，不要害怕。好家伙！哎。要去救人吗？可以哦。哎，不对。想救人得先问过我。一群老六啊！跑快一点！他这个地波打到人之后没有那个音效了，我不知道这算不算 bug 还是什么个情况，很没有那种感觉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看法？真的，这个地波本来以前打到人的时候会有一声锵的一声，这种地波打到人就非常的有手感，然后现在没有的。
好的，视频最后再次感谢老板万年的兔子点播。我特别好奇，你的对象是不是叫做狼银的唐桑呢？狼银黄唐桑，万年的兔子。欢乐的时光总是很短暂的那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希望大家看视频看得开心，看得愉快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